带货还自由，对吧？哎，我卖不出去啊。看带种吧，水果类还可以。你看，这个炒一个晚上也蛮累的，而且长远的话就是手痛嘛，最后1年。对吧？你可以请个人炒。请个人炒。嗯。我跟你说的不赚钱，你再请个人，你还不如请个人炒，然后你直播，然后再边直播边那个跟粉丝互动，然后再那个。对啦。再搞钱。我做直播是，怎么说呢，偶然的吧，并不是为了直播的。我昨天晚上看你那个视频啊。啊。机遇刚好是。蛮厉害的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你们在笑什么？笑什么？也是的，大家都希望我多赚一点钱，不要这么辛苦。可是我呢，我觉得我是那种烂泥扶不上墙的人。我为什么是一个烂泥扶不上墙的人？我回去反思一下。我要回去反思一下我自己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，让我这种心态摆得如此烂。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谢谢豹哥，感谢老大的一束花开，谢谢老大，谢谢我们家豹哥。人不要太勤奋了，我觉得就是光勤奋没有什么用吧，还是要选择，选择大于努力。贵人和机遇很重要。自身也很重要，可是我觉得我自身好像除了能吃苦没有优势。你说除了能炒点饭呢，我好像自身也没有什么优越的那个条件了，让我去发展别的，我确实好像也不会的。多算一算，多算一算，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炒饭。还有饭啊。加个王中王还是电饭肠？王中王，好的。王中王。11点了啊。